大家好，我是学良，今天要为大家介绍是雷达表 Captain Cook 库克船长2019年最新版。这个系列源自于1962年的经典设计，当年直径是37毫米，2017年的时候首度回归再复刻，推出了直径45毫米硬化钛金属表壳的版本。而今年呢，新版将直径调整为42毫米，不锈钢的材质，再加上快拆式表带，提供了一个日常可以轻松百搭的潜水风格腕表。这款表的造型非常的经典，60年代潜水表的特征一应俱全。浑圆的表壳上面配备了单向旋转表圈，可以很容易计算水中潜水的时间。表圈外围特别做了坑槽纹，提高摩擦力，在转动的时候更加得心应手，即使穿着潜水衣也可以很容易操作。表圈的本体则是以雷达最拿手的陶瓷技术来制作，坚硬耐磨，颜色上的表现也非常的丰富，和面盘的颜色可以互相呼应。蓝宝石镜面采用早期潜水表常见的 box set 箱型镶嵌，中间拱形凸起，增加结构强度。这种造型是早期为了提高矿石玻璃镜面的耐用度而设计，成为1950到60年代潜水表的特色之一。现在的库克船长当然已经改成强度更高的蓝宝石水晶镜面，而且做了双面防眩处理，但造型上呢，依然保留了1962年的经典设计，带出浓浓的复古年代感。它的面盘也做了中央凸起，向四周微微下弯的弧形设计，不但让面盘看起来更有立体感，随着不同角度的光线折射，还会映照出丝绸一般的渐层质感。这次总共推出了5种不同颜色的组合包括2019年大热门的绿色面盘搭配绿色表圈，以及近年来呢最受欢迎的蓝色面盘蓝色表圈。另外还有黑面黑圈、深棕色面盘搭配黑色表圈，以及隐藏版的烟灰色表盘配灰色表圈等组合那深色面盘看起来就是一个沉稳内敛，适合搭配正装来做穿搭。指针和时标的设计也是库克船长系列的一大特色，宽阔的箭头形小时针，修长的剑形分针，再加上菱形针尖的纤细秒针，3针造型区隔得非常清楚，提供了清晰的阅读性。厚实的5分钟时标，6、9、12的梯形时标都具有 Superluminova 夜光显示，在低光源处可以看得特别清楚。3点钟位置的日期视窗以红字显示，也是源自于1962年库克船长的设计。表壳防水200米，实心底盖上镌刻了3只海马的浮雕 logo。它搭载的是伊塔 C07611 自动机芯，动力储存长达80个小时，超过3天的动力，以日常佩戴来说也是很够用的。今年库克船长系列改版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全新7节式链带的设计。中央的5个链节做了圆弧形打磨，随着光线反射闪闪动人，看起来就像手链一样，更具有装饰性的效果。另外还有粗犷厚实的小牛皮表带，提供2种不同风格的选择。这2种表带都搭配了单开式的折叠扣，佩戴上非常方便。尤其是小牛皮表带的折叠扣，只要调整好针扣的位置，平常就可以很容易穿脱，春夏秋冬热胀冷缩也可以自由做调整。这2种表带都做了快拆式的设计，无需任何工具，只要推压一下表带内侧的拉柄，就可以把表耳的弹簧棒松开，3秒钟就可以取下表带。至于装上去也是同样的方法，先把弹簧棒的一端靠上去，然后拉一下拉柄，就可以完成换装。如果多买几条，每天换来换去，感觉好像每天都在戴新表一样。好的，以上就是今天为大家介绍雷达表库克船长2019年新版42毫米腕表，复古的经典造型，多样化的百搭风格，无论是宴会正装或休闲场合，怎么戴都蛮好看的。建议售价是台币61900，价格上也算蛮亲民的。顺带一提即日起到9月底之前，那只要买这一款表呢，就会多送一条瑞士原厂的 NATO 带，数量有限，送完就没有了那有兴趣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咯。